cross my mind, and I don't know what I did so right. Just when I think it couldn't get any better to be the man standing in my shoes, there you go, walking in a new dress, saying, do you like this? And baby, I do wanna hold you forever. No, I ain't ever been so sure. Just when I think I couldn't love you anymore, baby,江敏杰，3-2-0-4，那个什么喜林龙，欢乐一零龙，不可二，5-4-3-2-1开心的有两个机会，我急起来就会揍人的，好没有，不要威胁店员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我爱你，我爱你 ，I love you， 6-5-4-3-2-1爱妻守则一：吵架时必须主动道歉，生产时悉心照料老婆，炒饭时努力取悦老婆。啊，请你嫁给我。谢谢。就要嫁到夫家了，进到新的环境，要尽快跟公婆好好的互动，要体谅一下秉杰的辛劳，秉杰一点个性比较急躁一点，就让他一点吧，希望你们新婚愉快，就要幸福，好，凡事有什么事就是要讲出来，好，那我们就是一家人，好，好好 OK。谢谢爸爸妈妈的养育之恩。依林爸爸妈妈，那个，谢谢你们信任我，把依林可以交给我照顾。之后结婚，我会信守承诺，好好照顾他。那不要担心，今年是2021年3月14日，今天我们终于要结婚了。在我们交往7年的日子中，要感谢你对我的付出还有包容。我最欣赏依林的天真、单纯还有细心。那我承诺你，
会给你再十个、二十个、三十个结婚纪念日。谢谢，我爱你。亲爱的秉杰，记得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，觉得你是阳光温暖的男孩。交往后，我们有时候会吵嘴、闹脾气，你也会像小孩一样撒娇，化解我们之间的不悦。在生活中遇到许多大小事，彼此会分享、倾听，然后互相依赖，带给我归属感。谢谢你，我爱你。